个球，我们玩三个三不到五分钟，篮球天花板有马路。敌军还有三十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裁判明明是三步裁判，要回放监控来看裁判。一吵一吵一吵，他们站在每条街道街角喧嚣，尽管他们全都出身单薄渺小，但一上场就会心比天头要高。不管是抽筋还是会憋叫，都让你别吵别闹。我们一喊高就硬是要搞，整个场子我喝到的要比你早。骄傲的野草，从头到尾都是连续胯下的动作，很少会感冒。跳得高就不怕跌倒，爬起来就练出绝招，自我感觉非常上道，摇摇头又晃脑，把你晃掉，把你晃掉。我真的，我今天绝对要投进一个三分。差距忘掉，比分忘掉，身上激素高速变成我的狂傲，赶紧走，别跳口，不然走开。